以下节目是由汉普生命科技公司特约播映。观众朋友晚上好，欢迎收看商界纵横，我是 Mina 李世平。那在这一节的商界纵横呢，我们将为大家探讨目前正在热卖当中的保健品，很知名的保健品就是汉麻油。那请到的嘉宾呢是来自汉普科技公司的总经理 Nina Wan。 嗨 Nina 你好。你好 Mina 你好，又高兴又见面了。对，我们再一次见面。那每一次 Nina 来到节目当中呢，都会给观众朋友带来优惠哦。是，那麻烦您讲一下这次的优惠又是什么呢？好的，这次我们带给湾区的朋友依然是我们公司现在最好最好的一个产品，也就是前20名打进电话的这个观众朋友们嘛，还是可以享受到我们这个黄金款的优选汉麻油，原价60美金，现在呢只要30美金就可以带回家。请大家呢赶快拨打我们这个热线电话18887891670，18887891670。那大家呢就记得呢，如果大家上两次没有买到这个汉麻油的话呢，就记得头20名的观众朋友呢有半价的优惠，电话号码呢是18887891670。是，那这边呢我想请这个 Nina 来为我们介绍一下你们汉普生命科技公司是做什么的呢？好，我们汉普生命科技公司的总公司呢是中文投资网，它是一个上市公司，股票代号呢是 CIIX。那我们这个总公司已经有20年了。汉普生命科技公司呢在推广这个汉麻油市场呢已经有1年多的历史了。从推广这个市场这个汉麻油的这个效果来看呢是非常非常好的，因为很多华人朋友都不知道什么是汉麻油，那我们又是一个唯一一个在中国人当中这个销售和宣传汉麻油的这么一个公司。嗯，非常好。那说起这个保健品了，谢谢。那现在在市面上的保健品呢真的是林林种种了。 是。那请问你们汉麻油的这个特色在哪里呢？我们汉麻油的特色呢，第一呢它是一个纯天然的，当然现在很多保健品都说自己是纯天然的。再一个呢，我们这个汉麻油的特点就是取决于汉麻这个本身的植物，因为它是产自美国的科罗拉多州的有机汉麻农场。再一个呢，这个取决于汉麻这个植物在本身的生长过程中呢，它是完全一个纯天然的一个生长过程，不需要任何的杀虫剂和除草剂，所以呢提取出来的呢保证是优良优质的汉麻油。哦，那麻烦您讲一下汉麻油的功效了。好，汉麻油的主要功效呢，其实最主要的一个是增加免疫力，然后呢帮助您呢这个延缓你的疼痛啊，然后还有一些炎症，最主要的还可以帮助我们的睡眠，然后提高你的免疫力，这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产品。所以说在众多的保健品当中，汉麻油能够独立风骚，就是因为它的主要功效呢调理人体的中枢神经，这样让你达到一个非常健康的状态。嗯，那我们之前呢有详细的探讨过这个失眠和免疫力，那这次呢麻烦您讲一下这个炎症的问题了。对，这个汉麻油当中的 CBD 呢，因为它当你作用在人体的中枢神经的时候呢，对你的各个关节呢都会起到一个非常好的舒缓的作用。我们有个老客人，他的手是严重的肿胀，就是有关节炎，一直也不能够握拳，也不能够伸直，非常难受。他在服用了汉麻油短短的几天，手的严重的这个肿胀和疼痛的问题全部消失了，能够伸缩自如了。所以这就是说汉麻油的功效呢真的是有目共睹的，非常非常的奇特。嗯，那说起这个汉麻油了，您刚刚有提到就是炎症，那另外呢就是疼痛了。那当然现代人呢一会儿又头痛了，一会儿又肩酸背痛的那种，这个有效吗？有效，因为很多都是属于中枢神经的问题。当你的这个 CBD 作用于人体的中枢神经的时候，你身体的很多不适相应都会得到缓解。比如说疼痛，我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我相信我们工作都这么忙，有的时候难免上火啊，口疮这是常常遇到的，对不对？像我自己也有过这样的问题。你把这个汉麻油直接可以滴在口疮的这个窗面上，止痛的效果是马上可以看得到的，然后你就赶快可以吃一顿安稳的饭。那滴了几天以后呢，这个口疮的创面完全可以愈合，因为它是一个纯天然的，所以你不用担心它有任何的化学成分，所以你吃起来也非常的安全。
哦，那您刚刚说是口腔里面有一个疮了，那如果是脸上呢？都可以，就是像很多青春痘啊这种。对，像我们有个客人，他眼睛发炎，双眼的眼皮一直红肿，痒，非常痒，其实就是炎症。结果呢，他呢也是，他就直接用汗麻油抹在眼皮上，然后呢，大概用了两三天，他说炎症就全部消失了，非常神奇。那麻烦您再讲一下你们今天的优惠。好，我们呢还是前20名的观众朋友呢，打进这个电话888-789-1670，还是可以享受到我们这个优选的黄金款的汗麻油，原价60美金，您只要呢50%的折扣，就是说30块钱就可以带回家了。啊，那观众朋友呢，就记得呢，立即呢就拿起您的电话，那电话号码呢是888-789-1670，而且呢，头20名的观众朋友呢还可以有半价，就才30元。是。好，那我想请问一下，很多观众朋友都会问一个问题，这有没有副作用呢？因为这个汗麻油呢是一个纯天然的一个保健品，它是从一个纯植物当中提取的，经过一个二氧化碳的冷萃取的技术，保证了这个成分的原有的这个养分在里面，所以是纯天然的一个产品，没有任何的副作用。有些人担心说，我有吃这样那样的药，吃这样的保健品，都不用担心，汗麻油完全没有副作用，也没有任何的依赖性。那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说，那当然身体健康的人可以服用，那如果有些人说我长期有慢性病的话，可以服用吗？可以服用，像我们很多老客人都是有慢性疾病的，有一位老客人做了心血管的搭桥手术，他现在已经吃了差不多有1个半月了吧，他每次在我们的洛杉矶的说明会都特别高兴的跟大家分享他吃汗麻油的这个惊人的效果，所以说呢，身体有不适的一些年长者，你可以放心的服用。那他吃了之后，就说他因为他做过心血管搭桥了，对，那个后来的效果是如何？现在看上去以后呢，他自己就跟大家说，他已经72岁，看上去人非常精神，面色也红润。当然呢，我们不能说汗麻油，我在主要的说呢，就是它是一个保健品，是帮你调理人体的中枢神经的。那有医学背景的朋友可以去查人体的中枢神经对你有多么的重要，所以说呢，它是一个保健品，是有起到帮助的作用，所以呢，这个老先生现在看起来就是面色红润，很精神的样子。那在节目结束之前了，麻烦您再讲一下你们的电话号码。好的，我们的电话呢是888-789-1670，888-789-1670。那然后你们还好像即将在旧金山有一个发布会是吗？很快，我们目前正在筹备当中，我们在纽约的 office 啊，然后在加拿大的公司都火热的在销售当中。那湾区是我们很看好的一个地方，然后湾区的朋友也都非常的踊跃，很接受这个好的保健品，所以呢，希望朋友们赶快的关注我们的官网就好了。好，我们非常感谢 Nina。 那正如 Nina 所说的，那头20名的观众朋友呢，还是可以得到半价的优惠，那记得呢拨打这个电话号码1888-789-1670。那我们现在进入一段广告之后再见。